万人的印象，古诗新的乔书宴，托神经柳宗元。新的乔书宴，托神经作者柳宗元。吸睛所限尺，清新不颠覆。寒池八叶书，报出东在托。金冠了无处，望极世所读。威廉既可名，先生何忧伤？道人定有情，太息连心着。日出无罗湖，清祥如歌幕。当然离言说，我一心自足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